真耶稣教会奉主耶稣圣名读圣经，新约圣经罗马书第一章一节，耶稣基督的仆人保罗奉召做使徒，得派传神的福音。这个福音是神将前托降先知伫圣经所应允的，论到伊的子，我主耶稣基督，照肉体讲，是对大卫的子孙生的；照圣神的灵讲，就对死来复活，用权能显明是神的子。果然，阮对伊受恩惠，并属道的一份，伫万国中，互人为伊的名信服真多。其中有恁这个受召属耶稣基督的人，我写批予恁伫罗马，互神所听，奉召做使徒的证人，愿因会平安，对咱的父神，并主耶稣基督归伫恁。八节，第一，我靠着耶稣基督，为恁证人感谢我的神，因为恁的神传遍天下，我伫伊的子的福音。用心灵所属奉的神，通见证我怎样无衰少年人，在祈祷的中间，常常恳求，或者照神的旨意，得到平坦的道路去恁遐。十一节，因为我切切的想见到恁，通将少年的因素分乎恁，乎恁通经过。安尼，我伫恁中间，对你甲我彼此的信心。就通三个得到安慰。十三节，兄弟啊，我唔爱恁唔知，我恰恰定义要去恁遐，爱知伫恁中间得寡规矩，亲像伫基业外邦人中一样，只是高大，犹原有阻挡。无论是希尼尼人，啊是外人，聪明人，啊是戆人，我拢欠因一债，所以情愿尽我力量。将福音也传予恁伫罗马的人。十六节，我无掠福音做见效，这个福音本是神的权能，要救一切相信的。大先是犹太人，后来是希尼尼人，因为神的义都伫这个福音内有显明出来。这个义是本对神，到伫神，亲像圣经所记，义人要对神来活。十八节，原来神的生气对天显明伫一切不可不义的人身上，就是遐惊不义阻挡真理的人。神的代志，人所通知的，原显明伫人的心内，因为神已经甲因显明。自从做天地以来，神永远的权能甲神性是明明通知的。虽然是目睭未会看到，但对所做的物就通知，互人无通推脱。二十，因为因虽然捌神，却无当作神荣耀伊，也无感谢伊，因的思念变作空空，无知的心就黑暗，家己称作聪明，反正作戆，将未败坏的神的荣耀变作偶像。亲像会败坏的人，甲悲情遭受崩塌的款式。二四节，所以神实在因心内的情欲行污秽的事，地到彼此凌辱家己的身躯。因将神的真实变作假，去敬拜属奉受造的物，唔敬奉迄个造物的主。主乃是通恶落的，地到永远。阿门。第六节。因为安尼，神实在因放纵伫见笑的情欲，因的女人将顺性的路用变作逆性的路用，查甫人也是安尼，放杀女性顺性的路用，欲火攻心，三意爱查甫甲查甫，行无正经的事，就伫家己的身躯受这个差谬所应该得到的报应。二八节。因既然故意唔认捌神，神就实在因存下别的心，行遐无合理的事，怎么达行的不义、邪恶、贪心、恶毒、
我心是嫉妒、凶杀、烧钱、鬼诈、毒恨，阁是诽谤的，讲卡只后话的，万分神的，侮辱人的，骄傲的，自夸的，捏造歹事的，违背父母的，无知的，背欲的，无亲情的，无怜悯人的。因虽然知影神断定行这样事的人是应该死的，然而因唔拿家己去行，也欢喜别人去行。